好，各位同学，好。那刚才已经示范过了传统的啊，怎么样去画一个一个的图形。那接下来呢，刚才也介绍过了，怎么样把一个一个的小图放在同一张的图形里面，就像 PowerPoint 这边所显示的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怎么样利用我们 GG Prop Tool 跟Faceit，就是这一个切小图的这个指令来去做。好，来，接下来呢，我们一样，好，把我们的 comment 啊贴到我们的这个程式里面去，好，贴到我们的程式里面去。好，那我们的指令呢，我们来看一下哈，像刚才我们是产生了一张像这样子的一个图表，还记得吗？这个是何须图，还有呢，这个是点的散布图，啊，我们还有画一个这一个。平滑图对不对？好，接下来我们怎么样产生像这样子的小图在这个上面？好，同样一下，我们把原先的图形先抠一下。那原先的图形呢，我们这个 smooth 的地方就先不要了啊，先用第二个何须图，还有点的散布图，先把它抠起来啊。你自己可以抠抠你自己的程式啊。好，这个是何须图，还有点的图形，对不对？接下来一样，我们要加另外一个图层的时候，是不是打个加号？打个加号。好，接下来我们要加上我们的这一个小的叶，前几个小的叶的时候进来呢，叫做 facet，facet，facet，好，就把它大概背一下，好不好？好。那这个 facet 呢，其实也很简单啊。我们来看一下，在我们的 PowerPoint 里面的最后一行的指令啊，最后一行的指令呢，来我们把它贴过来，好，是做一个解释。这个分小页的部分呢，叫做 facet，facet 开头。好，那再来这个是 wrap，wrap 就是把它捆绑的意思。好，把它这些，我们一个刚才不是有六个图吗？我们把这个六个图捆绑起来。但是这个时候来看一下，因为我们是依据谁？好，这个有一个云字符号，这边有个云字符号，这个云字符号也是分的波折号。其实依据呢，就是我们要去分小叶出来，对不对？那依据谁呢？依据这个 plan，还记得 plan 一共有几类吗？十二类的图。我们把它依照这十二类的图，把它 wrap 起来，WRAP 就把它捆绑起来，成为一个图形。好，这个它的解释就是这样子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来执行。好，红灯刚才在亮的时候呢，其实是你看出来了没有？好，接下来我们把它zoom in 把它放大，来看一下，这个呢就是依据了我们这个 plan 一共有12个。有十二个植物的名称，对不对？十二个植物名称，它分别的何须图，还有它的点 X、Y 的散布图，然后它是不是很方便呢？对不对？好，那这个就是把刚才的这一个，整个从这一个图表里面的单独来去看，那这个好处是怎么样？它可以一个一个去比较，我比如说想比较这一个 QN1 跟 QN2，它的差异在哪里？对不对？啊，这边呢就可以很方便的去可以看得出来好，那接下来呢，我们来看一看分页也分完了之后呢，我们还需要些什么呢？好，那刚才有讲到这一个 wrap 是什么呢？wrap 就是把它捆绑在一起。那 grid 就好像把它切成一长条形一样。好，我们来看一看啊，grid。也是一样，养成好习惯啊，做程式码的这个说明。好，那接下来一样了，我们还是要把刚才的这个指令呢，前面这边把它抠起来，好，49行开始，一直到5丈，贴过来。好，这时候我们不要用这个 facet wrap，我们用这个 facet grid。Facet grid 来看，
好，facet gray 的来看，哎，我们也养成习惯，先做个存档的动作也可以啊。好，来先看一看。好，这时候呢就跑出来了哈，我们来看一看。啊，就原来是实好像九宫格一样分出来的，那现在变成好像是这个枝条图啊，可以让你去看每一个资料。哎，这个时候的比较又更方便了，对不对？啊，其实很像刚才的这个图形，就把它切小图出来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，我们要为各位，那今天我们就到这边结束啊。最主要呢，已经讲到了我们的这一个视觉化的工具 ggplot2 啊。那等一下呢，我们还会有另外一个单元呢，为各位介绍。当然了，这个图形的绘制其实多元，而且功能非常的多。老师解释的只是其中的一个部分。那最重要的就是，假设你将来有不同的需求的时候呢，等一下老师在下一个节次呢，会跟各位去提到怎么样去参考到这个 ggplot2 它的 reference，它的 reference site 怎么去看？那以后你要是有想要老师没有讲过的图形呢？全部都可以在这个参考的网站里面呢，去找到相对应的这个语法还有说明。好，那今天我们的课程呢，这一段呢就录制到这里。好，等一下见。